诗篇一百三十三篇第三节，有比黑门的金路降在石安山，因为在那里有耶和华所命定的福，就是永远的生命。讲到关于很多时这一些问题，它显身和出现，可以说是一个很有趣的回忆来。其中当然不是所有这些事件都会绊倒人，只是会有少部分的事件呢，是可以说成为骄傲的人网罗，他觉得啊，教会处理不当，处理不啱，我要亲自去查。通常这些你会看到都不用去查，你都约略都知道这个人都差不多要收工了，在信仰上面。因为那种狂傲，那种骄傲，很明显是表露无遗。因为你要记住，就是这么多年里面，我是预备信息那个。而又是家聚信息，家聚负责人很多时候，没错，他们带领个家聚十年八载，但他每一次讲的都其实是我的示范带来的。所以可以说最清楚他们信仰的程度那个一定是我。因为我发觉有些连讲都未讲得好，不要说行那些的真理。但是通常我分享的真理都是我自己做得到的。而很可惜的就是说，除了一部分的家聚负责人是精忠的，除了讲之外真的行真理，有很多就这交代了，讲了就算了。但是相对就如我所讲的，你的自尊心是快过他的信仰提升的。所以很多时候他甚至觉得自己已经是看事做事成熟程度甚至超越教会。通常这些人这么啱又被他遇到身边有一些这样教会处理或者管理的事，很多时候就挑起他们的根就出事了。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岂不是又是神赐给教会的一个礼物？为什么呢？举个简单的例子，曾几何时在很多年前，子明就处理了一件这么有趣的事件，但那个都讲的是就算没有二十年都十几年前的了。在当时就是在我们领师队伍当中有一个人，他凭他的才能呢，他就做一样东西的。因为现在他离开了，大部分人你都不知道是谁啦，我也不讲他的名字，但我告诉你当时没有公开他的罪是什么呢？他的罪就是他是领师，唱歌都很厉害，弹得一手好琴和一手好吉他。但他利用这个方法是常常来我们教会之前已经是引诱一些良家妇女。良家妇女的意思就是，譬如举一个简单的例子，他已经是被不同的教会赶走了。但他来我们教会的时候当然没有讲这件事，我们也不会说每一个来我们教会的基督徒我们都查他的背景。但仍然是那样东西，就是他的行为和他的讲的你就慢慢分得到。因为直接后来他走了之后，第二些牧师跟我们透露，原来他都曾经回过去教会被他赶走，就是他用这种技术去引诱良家妇女。就是回我们教会没几耐之后，他有机会参与侍奉，但是跟着他藉着带他自己身边一些女士信主，首先传福音拿到他们的信任先，跟着就藉着跟他一起私人底下敬拜赞美，去给他听他自己唱的歌，又或者送一些他自己唱的这些歌的录音带给他听，底下建立这份友谊。到最后虽然这些女士是有夫之妇，他都跟他犯奸淫。在我们处理了这件事之后，去管教他三十日之内，他又再跟另一位女同事用同一个方法犯奸淫。他说他悔改的，他说他真诚的，他说他自己没有这个罪的，他说他根本已经为神愿意守独身的。这些是他当时一路这样跟我们说。我记得甚至我入去粉岭围去带聚会的时候，因此我还躺在家里，他常常都将这些心智讲给我听。这些全部都是在我们教会的讲道学的。OK， 但他的行为是怎么？在当时其实识他的有我们当中的甚至 V 领袖啊，或者甚至我们当中一些其他领袖，他们一样是面对这件事，但我们没有详细将这个问题去公布出来。但他们是信任教会，他不会说、啊、我要调查教会，我要胜啊这样。结果处理一件这么严重的事，我们赶走他。赶走后来才知道，原来他由一间教会去另一间教会，由一间教会去另一间教会，都是用这个方法呢去吸引这些异性。如果他去了一间劲教会呢就更好，因为他的工具呢
那種讓人去震攝的工具呢就更加有說服力。所以你會看到在這麼多年我們要將男和女分開，男不可以跟進女，這些我們定得那麼準呢的原因就是這樣。當然有人當然會說他愛主啊，他沒有這個心的，不過他發覺沒有女仔跟進到他，他們會做這樣。但是通常這些你會看到在行為上最後都是出事的。就如我所說的，這些事其實不斷在教會發生處理的，我們很多時候沒有將他的罪講出來的時候，很多弟兄姊妹都信任教會 OK 的，教會這樣處理。原因就是什麼？原因就是那班的弟兄姊妹他知道教會甚至是為他們的靈魂和永生拼了一條命去守護他們的。早年我們處理很多這些事呢都不會遇到這些問題的，直至到呢我們教會人數增長了，開始過千人了，榮譽啊、聲勢啊、地位啊、自尊心啊不斷提升呢，我和我身邊的領袖就會見到這些有趣的事了。就很多時候有些人呢他會覺得他先就是教會的屬靈警察，他要監管教會做這些事情，你出的報告、你說的事、你交代的事一粒字不對，我為了使到教會不會得罪神，我要守潔心清，我有內涵，所以我覺得這件事好像做得不對這樣。那我通常跟身邊的領袖會帶著微笑呢去看看這個人說就說得那麼偉大，帶我們一起去看他的行為。就如我所說，很多時候那個人真的出於善意的，在行為上最後都會件事澄清，但如果那個人出於驕傲的話，到最後這個人自己都會被甩了出去。所以我相信當你聽完這一篇信息，你就會慢慢明白，不怪得神看一間教會能夠單純，弟兄姊妹能夠和睦同居是一件多美好的事。因為不單止弟兄姊妹是願意順服跟從神，其實那間教會的領袖在神的面前都付上某一個程度上的代價。詩篇133篇第三節，有比黑門的甘露降在石安山，因為在那裡有耶和華所命定的福，就是永遠的生命。沉着真光重拾新生，愿你是我盼望，愿随静飞乌离别去方，在世为你发光。向着天光，向着前奔往，心坚稳不退后，未回望。此时失去却是丰富，奔跑这天光路，心释放。踏足你国度，认识你说话，心里兴奋也向往。便将那岁月付出作活祭，愿你引导前往。